那你们今天烧的风水，我相信不是你们想象中的，或者是外面所你书本、报纸里面所看到的那一种风水。 02年，02年开始好。他刚才已经讲到差不多对了。03，对，你们是7还是兔？你们找吧，我这样看都看不到了。哈哈哈哈哈。你看啊，如果你这样子画的话，你这样子画的话，这边就明确，中间确，然后这边就突出。如果你这样子画的话，这边有确，这边有确，所以要定。OK，对，所以要定。 要去问他，这样子。他讲了吗？他讲了2003年头，他事业半年。2003年头，事业半年。2003年第二。就别说，我在外面就待了，就是青涩的看。这四楼啊，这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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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楼
야, 얘들 가봐, 나. 下来我们就到前瓜坊了去年啊对啊去年那边去的下半年那个在那个 block 2005那边有那个upgrading的动作状态了然后那个通道的屋顶啊有一个三角形红色的那个红色的屋顶有三角形的啦我们一这个为火客镜之下嗯，so 我们觉得这个它的工作不也变动嗯过零九年有提升为什么它提升成那屋顶是那个屋顶是从往上移顺着往上移的它每个屋顶往顺着往上所以就是咱们有提升零九 99年尾吧，99年8月找到工作，还不错，老板看得起。99年年或98年年尾，有没有撞车？撞车？车被撞或者撞车？我被撞是不是99年尾。 有啦，哥哥的车给人家撞车尾了。哪一年啊？那种99还是99吧，99。这样看的。99年，因为我们看到有一个德迈，德迈的那个广告，那个bad service 那种德迈，装修德迈。啊，bad control，他放德迈，控制德迈的东西。 德迈在这个时候，蚂蚁咬都是咬木嘛，就咬正木，所以吃掉一些东西，尤其是你哥哥。几年？99年。被吃啊？没有加薪哦，老板说加薪哦，不是吃掉了。哈哈哈哈哈。同样的信息，升他的时候是开刀。对呀。 嗯，那个车是开着的，哇，76年啊，开刀，那个因为门开了都开了一次，都是开刀的。啊，其实这个这里面可以看到很多东西啊，它里面看到其他，就是看到很远去。
这里有一个思维要玩，有那个让几位呢跟大家分享那个层次的那个，我们待会再来讲。所以这个怎么样，好不好？好吧，那好，应该不会，掌声鼓励鼓励。掌声也没有力了，麻利好了，再来一次。 而且在坎卦方那边后面的树啊，都比较旺盛一点，相对上坎卦方的树会比较旺，比较青色，比较旺那边的树，叶子比较旺啊，所以是蟹比较厉害。对，一八年去了，那边的树木都比较旺。还啊，investment 对面有一间屋子是空的，在应该是装修了，那窗那些都空住的，是不是那时候有人搬家出去吗？有人搬出去吗？零九年，啊，我哥搬出去，你哥搬出去，是暂时好像是搬出去，对对对，零九年装修了，八月装修。 有进步，有退步，啊，那这个退的就是可能说一时间哦，就是重心放错了，重心要放对，你还是要做一个对外局的做个批判，这个是更加重要的。那大家今天基本上都有讲到上一节所提到的，就是啊，谈到那时候的时运怎么样，所以今天如果说判断一个时运来说，不是问题。 都有判断的，所以这方面有进步，只不过有时候就会稍微的那个偏了一点，就是重心重量重心放错地方去，那基本上大家还是基本上都很不错的，还是自己给自己正鼓励。接下来我们这个休息一下，现在几点了？6:06。 起码这个坤卦，这个神坛前面是一个佛像啊，佛像我们到底是金啊，金啊在坤卦啊，蟹啊，可是啊，另外一边是观音像，观音像是属于坤啊，所以遗忘了，所以他在2004年会遗忘多了，嗯，那个观音像的后面有一些啊字。 有一些啊，弄有柱啦，有柱啊，你忘了柱啊，下面有一个，那个莲花，火象啊，烧，放那个观音像，对，因为它这个柱，我们就看到，因为这个竹是很茂盛，好像有开发，有一点开发火表现，香土啊，因为它这个木来生土，啊木来生火，火来生土，嗯，它是有一个循环，嗯，然后旁边那个字是什么字啊？ 旁边的那个村子，他对生活改变了一个看法，2004年他跟你有一个分手，他就很努力的，有悟了，大悟了，那后面很多那些圆圆的东西啊，那些。 元宝啦，那些纸，全部都是佛的东西是吗？都是蟹，都是钱钱挂，然后土生金，就蟹，没精神睡觉，休息，累嘛，是蟹，蟹坤卦，可能是你的低潮点哦，对，03年生，而且符啊，这个符哦，我们看你是另外一。 一个看法，福如东海为蟹，那个是坎卦，那是蟹什么？因为它是红色，红色为财，坎卦的财，就是在财上面有水，有蟹，财上面有蟹的蟹。尤其是二儿子。啊，这个坎卦二儿子就是对，另外一个是风，就是把他们两个，嗯，所以它是对应，这是被牵连累啊，对吧？ 所以确实08年就是2006来讲，就是第一下。
睡的床位刚好注意到一点哦，那个八八睡的是在那个比较偏黑灰的那个床号，妈妈睡的是偏向红色，睡不对位的时候怎么办？所以左看右看前看后看中看内看外看，坤卦不弱，坤卦不弱，对，很有中气。那今天呢、哦、这个以一个环境来看，就从一个环境那个东西摆的东西、哦、有没有那个庄严性，对吗？有庄严性就带出了那个个性，这些你们都可以其实可以看进去。